3月13号晚，王俊凯在其微博发布了2张照片，并配文：我承认我腿太长了，我长大了。图中的小凯坐在一辆玩具车中，车身太小显得有点挤，不得不把大长腿架到车外。头上扎的小辫子和丰富的表情让人忍俊不禁，评论纷纷表示：对，你腿最长了。王俊腿1米8，发型好评，长腿好评，都好评。我们小凯的大长腿早已声名在外，俗话说得好，大海啊全是水，王俊凯啊全是腿。本来就是 TFBOYS 三人里身高最高，加上出类拔萃的身材比例，使得小凯的一双长腿格外突出。特别是在今年春晚之后，微博上甚至有被王俊凯腿了一脸这个话题，可见他的腿也是一大吸粉利器啊。芒果捞新闻，捞捞也好像有这样的大长腿呢。报道。